侯爷果然厉害，这首曲子我练了许久都未掌握其中要领，可是经你稍一点拨，我便都明白了。这首曲子你分明已经很熟练，你是故意的。傅大人曾经跟我说过，侯爷年少之时多才多艺，特别是这琴艺堪称惊世一绝，只是在老侯爷过世后您就不曾弹奏了。可是如此，父兄离世，我变成了徐家家主，守护徐家光耀门楣是我的责任，唯有岂能纵情声乐，贪图安逸。可我想听侯爷弹奏。我明白侯爷曾经的誓言是对老侯爷和二爷的歉疚，我也明白你为了守护徐家，为了成为一名合格的家主，你压抑自己，放弃了所有的喜好。可是侯爷，这样你是在惩罚你自己。你为了徐家付出这么多心血和努力，已经做得足够好了。我希望你能够再快乐一点。有你在，我就很快乐了。可是侯爷，这人生本就苦短无常，若连这点喜好都被磨灭了，那该多无趣呀。如若老侯爷和二爷在天有灵，他们也是希望你能更开心一点。